他们有没有在这件事情上静下心来去研究、去思考、去反省、去复盘、去总结，我们怎么才能做得更好？这个原理叫复利效应。什么叫复利效应？举例，我给你一块钱存到银行，银行给我1%，就0.01，每天回报1分钱。左边这个叫做单利，就是0.01，没有计算利息，只算一，所以01加0.01乘以3。